我超舒服的，舒服。哎呦，晃一下。教练，你在这边教这样子带几年了？我从开始飞到现在20年了。可以领终身俸喽。没有问题，放心啊。就是我其实我也不晓得这边，然后我妹跟我讲，我才知道。哦，这里我那时候看到电视上有这个，哇，我一定要来说。听说其他地方还有那个。啊，是哦，哦哟，我听说过，这边有海风，比较不用担心。对，这边有风景啊，这边看不到风景，这边可以看得到山，又可以看得到。对，我一直以为我们是会往下，然后到沙滩那边降落。风落的时候，风落会在沙滩降落。比较弱，对，就会去沙滩。现在风比较好，我们在山边看一看，然后还可以上去降落。你知道吗？今天早上我看到那个下大雨，我很担心说，哇，这行程下更大了。对啊，我们从台北骑机车骑到那个基隆那边住一晚。啊，你们骑车好啊。我刚刚还误以为那一个是龟山岛，还是基隆。龟山岛你要在宜兰那边。这边算台湾的正北方。10分钟的飞行，当初应该去散训的，找到那么好玩。我要叫我几个伞兵的同学再过来玩一下。我的脚上升下垂都不会影响。脚开开的会拍比较好。好舒服啊！我现在这个野柳的海滩这么漂亮，对不对？前面的那是风景湾，我们右边的话是万里湾。